红包唔就来哦，那3分7拍，甲你收回来啊！哦，3了7拍哦，也唔难管呢。唔敢你八卦的咧。你讲3了7拍，正难管的都对。3分7拍，唔是3了7拍啦。3块银7角，唔是3分7拍。哎呦，你愈讲才愈多线，安尼明明你身份就有4线啦。差不多有转来一半。也无搁再收讲。无好收，唔免遐接收，收魂甲收惊啦！哦，我俩只收面收喙手咧。唔是啦，我是法师，唔是理法师呢。哦，理法师唔是法师。对啦，鬼啊走对倒去啊？我嘛唔知影咧。我会驱魔掠鬼哦，有一摆去内山吹仙，转来到鬼啊去。鬼啊去唔准鬼啊！你大鬼、小鬼，什么妖鬼、垃圾鬼、太过鬼，哇，斗斗的9块鬼哦！也唔10块也有走，也矮甲落大块甲闪烁。你唔惊？唔要惊怎样？我一个动法师，一寡鬼啊走到半倒。安尼有够好打。天多兵，什么？门公鸡脚藏起来。哎呦喂！大家咱伫咧讲鬼话，好叫我听到迄款，又过来啊，又过来啊！哎呦，这下走袂去啊！西公狗啊！正点别呀！我等来去调法术。哎呦，西公狗啊！调法术来袂赴啊！赶紧用扩大，用扩大哦，用扩大啊！你是嘛好啊！你无米用土刷，无法术用扩大，无结果用嘴花。嘿，看，你免惊，唔免抓，我甲你做一个刷，嘿，看。天多兵，无好啦，用扩大无好啦。来去听我说，用扩大无好，走啊丢！唔能走啦，唔能走啦！西公狗啊！哎呦，你哪会做你走啦？哎呦，我没命啦，我没命啦！天多兵，哎呦喂！鬼啊！你都唔通来交钱哦！我若有趁钱，我会煮一个较澎湃甲你摆，7月半我才甲你破刀。哎呦，我转我的车，你行你的路。我是桃花，唔是鬼。鬼啊，歹看面，无我遮尼水。哎呦，昨暝咧嘛是同款，害我行到下转。你唔免惊，我是长你的桃花阿娘，要过来嫁渡船，我绝对唔是阴魂。哎呦喂，是有影也无影，有影啦！你唔通要搁再互我惊？袂啦！感谢是有影，若是甲桃花，我就来甲你载。恶鬼我就无爱。真实的桃花啦！有影也无？有影啦！好啦，我来啊啦，我来啊啦。桃花啊叫渡船的路，哎呦嗨呀，我那心肝里就乱啊混啊混，行到那脚手就是啊死船。行至那3摆，哎呦，无啊心啊昏咯，哎呀，落地海，哎呀落地哎呀落哎呀，你就无啊心啊昏，哎呦喂！阿伯啊，唔免惊的咯，我是桃花恁阿娘，早日小宝的甲你拼，怎样袂恁我的声咯？海呀落地海，哎呀落地哎呀落海呀落地海。早日拢下拢同款的路，恶鬼若走出来，你就鬼呀门下关。哎呦，我是甲你讲无啊结怨，你就来唔通过来吹啊毛啊烦恼，哎呀落地海，哪有啦？哎呀落地哎呀落哎呀，你就哎呀落地海。咱嘛小宝贵啊贵落花咯，你嘛捌我是名桃花。对啦，怎样你临时会讲啊鬼话？我都鬼惊了。这是为着啥问题咯？大问题哦，性命问题哦。哎呀落地哎呀落哎，海呀落地海。我无
无正实遐年讲的路，你是恶鬼，讲来也变哪装？不是啦，三面就惊一个，个袂啊响讲。一拉命就险险，讲见啊严啊王路，海啊落地海。我唔是鬼啦。落地下啊落下，落海啊落啊落地海。我土匪本人甲鬼无相共。明明是鬼，我昨暝才互你惊一个闪尿水。哎呦，怎样今仔日又搁变这水？我是真正的土匪，你唔通要教我火。拜托你唔通搁变软算的呢。袂啦，我是人要哪会变咧？你都唔骗我哦。袂啦。好，到这来啦，顺时顺地啦，也无车落船，行的好。好。一、两、三，哎咻！哎呦，险跋倒！桃子啊，哈，嘿，知影大概你敢知影规矩吼？要过渡有规矩，有啥物臭规矩？哈，芳规矩毋是臭规矩。你都知天大伯老风骚，要过渡就爱相报。你报袂赢，顶日你才输甲叫阿娘，今仔日你会输甲叫毋敢，才互你叫祖嘛。嘿嘿。阎罗王派鬼掠偏左，一摆过渡，一摆打倒，大家莫相好，我一定要带桃花你来做某。好，要报啥物？又在你报10殿的阎罗。哎呦喂，鬼！哎呦，要报10殿的阎罗，拜托的！哎呦，你唔通甲我去，我算袂好。哎呦，你哪会遐尼惊？哎呦，惊了破顶。哎呦，讲我好啦。惊了破胆啦。哎呦，报10殿的阎罗我唔敢。也无来报台湾的大明星。好，大明星，台湾所有大明星的落港那出名里头歌啊现啊用，台北那出名里头聊天店。当然。到底是咧甲我当啥样啦？毋是名声的明星，是古迹明星的明星啦。哦，风景地区就对啦。是啦，报来。好。少年南北二路行透透，各波头我行有够，各方面都有行。报名声我有赢。报来，家人富贵角，名声出名，富贵角，富贵角。桃花那生生你就上好也目，野心那气骨伊就足拉撒。一寸啊，一日啊，你就真好复杂，哎呀，落地海。哎呦，我骂我呢啦。落地呀落哎呀，落地海。贵人先动，贵人古迹。是啊是先动，对。是啊是先动，对。无好那替代，是的路崩。无影的话是个也敢讲，真有影。毋惊歹鬼啊，是仙的外风，海呀落地海，呀落地呀落海呀落地海。野柳的海水浴场，哈，青天碧波，呀流港，呀流港。桃花那小红你就目五酒红，食完那食药啊你就无啊无希望，爱好那教我你就人落见人，哎呀落地海，呀落地呀落落地海，新店碧潭。碧潭水清，好啊好游泳。你甲我这个游泳。好啊好游泳。对。无好的替代，去的心境。歹运来念着迄落团，迄团啊团念情。甲遐水。恁兜是草蛇啊，是看落规矩。看咧恁兜啦，看咧阮兜。落地高山起仙公庙，优秀木沙，
先啊先公庙，先啊先公庙，桃花那青春里头会起笑，你咧起笑？就那阿伯你个滴滴啊滴滴叫，亲像那冰壁里着花，花哦破油，哎呀落地台，哎呀落地哎呀落哎，着花啊破油。当咧，你哪会甲我说对招兵贵去？阿伯可比赵冰贵，桃花可比王宝钏。武家坡你也遮尔熟，你敢会唱评剧？桃花阿姊，实在你看我真无气。北客无所不至，我少年专门演京戏。安尼好，台湾明星等下才来播，你我来代演武家坡。好，我做赵冰贵有学走三关，你无法度通啊做王宝钏。哪有法度？你无条件就替我嫁度。愿意，看阿伯演京戏，这个准备做马鞭，翻身就马。哎呦呀，险啊跋落港。再来位朋友，招兵贵搁在演小丑。你唔捌个会掠戏杀，这是反串的做法。反串你就去反串。走啊！我是哪徛迄个红阿妹啊？你听咩哦？讲走啊三啊关，改换迄个西啊庄啊，讲会好这个中啊元啊。当咧，到底是你甲我当怎样啦？招兵贵是骑白马，你来唱骑红马。关公走袂成，了后迄只车拖马对倒去，你敢知？你敢知影？知咯，就是招兵贵扣着，所以招兵贵骑红马。西凉离中原是几千里哦，车拖马也走对西凉去。迄只是千里马，几日仔就到位啊嘛。也嘛无共调的。编剧演杨家将，演三国，演明末清初，嘛是共款迄个马鞭。免评改，唱来。我要兼比观察。什么观察？观目啦。唱来比来。好，走啊！我是那骑红阿妈，走啊三关，改换迄个西啊庄啊，会好这个中啊元。放下迄个西啊凉，无啊人啊管。我回迄个汉啊药，讲找好这个宝啊川啊。当诶，唔大意个你甲我当怎样啦？这是歌戏，那是评剧，共款啦。差多咧咯。差多你就去差多，你敢会？会。唱来比看差偌多。要听无为难，刷了招兵贵花摇，宝川在汉摇。骗我遐济，我唔信你遐会。